美国这次是真怒了。自二战结束后，老美先后在中东发动了叙利亚战争、伊拉克战争等，将穷得只剩钱的中东狠狠踩在脚下。如今更是靠着11艘核动力航母称霸太平洋，建立了所谓的三大岛链，之后还把俄罗斯忽悠着卷入了俄乌战争，大大损耗了俄罗斯的元气，并且不断在各方面遏制中国的发展。可以说美国完全将全世界玩弄于股掌之中。可就这样一个在全世界横着走的美国，在面对一个国家的时候却彻底哑了火，不仅掀不起来太大的风浪，还经常夹着尾巴仓皇逃窜。而这个国家整体的实力甚至还不如他的一个小弟韩国，但美国就是拿他们没办法。这是为何？这个国家又是谁呢？为何会让美国如此惧怕？我们接着往下看。喜欢视频的新老朋友点点关注，长按点赞还能触发神奇特效哦，快动动发财的小手试试吧。这个让美国毫无办法的国家，其实就是我们的老邻居老朋友朝鲜。别看朝鲜虽然经济并不如美国发达，甚至连美国的小弟韩国、日本都比不上，却是个坚定的反对霸权主义的国家。而且他们将对美国的这种反抗做到了极致。对此金正恩多次发话，只要美国敢挑衅朝鲜，那无疑就是想发动战争，朝鲜一定奉陪到底。很多人说朝鲜如此不把美国放在眼里，完全是因为光脚的不怕穿鞋的，大不了我再一穷二白，不介意和你美国拉出来再碰一碰。更何况当时朝鲜战争的时候，在中国和苏联的帮助之下，朝鲜取得了战争的胜利。如今一旦朝鲜和美国再发生冲突，不见得中国和俄罗斯会袖手旁观。毕竟美国从奥巴马起就将盯在中东的战略目标重新转移到亚太地区，尤其是对发展迅速的中国抱着一种莫名的敌意，多次对中国多个领域实行封锁，所以中美之间的关系其实一直以来都非常微妙。如今美国更是多次对台海问题发表看法，严重干扰中国自己解决内政问题，这都是双方的矛盾点。中美关系到现在为止还能维持着所谓的平和，不过是基于中国是个热爱和平的国家，不爱像美国一样到处惹是生非。另外中美在多个领域还有合作，在利益面前，为此表面的平和还是可以做到的。而朝鲜作为中国在亚洲的战略缓冲带之一，一旦它的安危造成威胁，那中国很可能会像当初保家卫国一样发动第二次抗美援朝战争。新仇旧账一起算，中国出兵帮助朝鲜的几率很大。而俄罗斯方面就更不必多说，俄罗斯是早年苏联最强分支，也继承了苏联绝大部分遗产，甚至是和周边国家的关系，所以俄罗斯和朝鲜之间也存在着一种羁绊。当初如果没有来自俄罗斯的前苏联核工程专家帮忙，朝鲜也不可能顺利躲开封锁，成为有核国家，掌握和美国对抗的利器。所以很大程度上，朝鲜对俄罗斯是感激的。如果朝鲜出了事情，尤其是美国搞出的事情，相信俄罗斯也愿意伸出援手。毕竟如今俄罗斯深陷俄乌战争无法自拔，美国就是罪魁祸首，这点俄罗斯肯定不会忘记。更别说俄罗斯和美国从前苏联时期就不对付，历史加上现状，俄罗斯出兵支援朝鲜的可能性也很大。而有了中国和俄罗斯的帮助，朝鲜肯定敢直接跟美国叫板，这确实是不能忽略的原因之一。所以并不完全是大家所认为的光脚的不怕穿鞋的。一个国家是人民的集体，就算是掌权者有个人的喜恶，也要为人民的安危来考虑，绝对不可能凭一时感情用事。大家也只是说到的时候那么谈一下，真正原因肯定不是一句话就可以概括的那么简单。而朝鲜和美国之间现如今是否真的会发生战争，我们并不能预测，但可以知道的是，在美国的嚣张跋扈面前，如今的朝鲜半岛局势确实非常紧张。比如今年美韩就多次举行联合演练，目的当然是直指朝鲜半岛的另一个国家朝鲜。当然朝鲜也不是傻子，很快就嗅到了危险的气息。而朝鲜半岛的局势在双方你来我往的压制中骤然紧张，三方的矛盾也会是不断升级。后来朝鲜方面更是披露，美国居然暗中派出核潜艇潜入韩国釜山港。面对朝鲜如此说辞，美韩直接站出来打脸，公开发表了多张照片，并且通过韩联社表明，这确实是美韩对朝鲜发出的警告，而他们的行为是明目张胆的，并非是朝鲜所说的暗中进行，这不明摆着跟朝鲜叫板吗？当然朝鲜也不惯着他们，很快就发出了公告，表示如果美韩还是执意在朝鲜半岛搞事，那朝鲜不介意直接发动战争。这确实很符合朝鲜一贯的处事风格。据悉，这已经不是美国第一次往韩国釜山港派出潜艇了。早在2017年10月，一艘装载着被150多枚战斧导弹的核潜艇密歇根号就已经进驻过釜山港，但很快美韩在强硬之后就突然败下阵来，表明今年进驻釜山港的是美军的斯普林菲尔德号核潜艇，目的是给驻韩的美军基地运输补给，并非携带了武器想要展开军事行动。但美韩联合公演却是事实，所以朝鲜方面对他们的狡辩也根本视而不见。
反而拿出了更有说服力的回应。今年2月18号，朝鲜在平壤国际机场高角度发射了一枚洲际导弹，据说该导弹的型号是火星15型洲际弹道导弹。最终该洲际导弹精准地击中了位于朝鲜东部公海的目标，在美国和韩国面前秀了一把自己的军事实力，而且朝鲜也用行动证明自己这么多年来也没有闲着，而是不断专注于研究各种核武器和导弹，积极开展备战。有朝一日，朝鲜一定能够把导弹发射到美国的本土。对于朝鲜的这种行为，美国方面也做出了相应的回应。当然，他们的做法是承诺向驻韩美军提供更多更先进的武器装备，好提升他们的军事作战实力。不久后，日本也装模作样加入了美韩的演习行列，好像生怕别人不知道他们三个是一家一样。这次他们演习的主要目标是进行所谓的延伸威慑，目的就是在美国或者美国的盟国遭到核威胁的时候，能够提供核保伞，动用常规武器对核弹展开拦截，达成保护的目的。之后三国还一起参观了美国在韩国的军事基地设施，似乎对大家都去做美国的傀儡感到无比的骄傲。眼看着美日韩在朝鲜半岛越来越能做，朝鲜随即就又发射了4枚舰载2型战略巡航导弹，目的是警告美国不要无视朝鲜方面的数次回音，活在自己的世界第一的美梦里。如果美国继续如此，那么朝鲜一定会针对美日韩三国的行为采取行动，将来说不定会把美国的这种行为当成是对朝鲜的宣战。而美国的潜艇肯定也不是无缘无故到访韩国，他的行动也在指证美国在东北亚地区还是有足够的兵力部署，而且美国这次派出的潜艇是核动力潜艇，有军事家也猜测这可能是美国在向世界宣告，未来如果朝鲜半岛再次爆发战争，很可能是以核战争为基础，而不是大家所想的常规战争。但朝鲜方面似乎对美国的这种行为毫不畏惧，毕竟之前我们也说了，他们是坚定的反对世界霸权主义国家，而美国无疑是世界上最爱搞事的霸权主义国家，且朝美两国自朝鲜战争起就结下了梁子，直到现在全球和平为趋势的前提下，两国的关系也没有多大的进步，依旧非常紧张。而朝鲜也把反对霸权的教育深入到了每个朝鲜人的血液里，比如每年的6月25日都是朝鲜的反美纪念日，在这天所有的朝鲜人都要走上街头回顾历史，在一声声的呐喊中痛斥美军当年入侵朝鲜半岛导致民族分裂对立的暴行。也许正是因为这个工作做得好，所以如今每个朝鲜人依旧对美国人嫉恶如仇，而朝鲜如此做法也激发了朝鲜民众强大的民族意志。朝鲜本就是一个崇拜领袖的国家，有这样的思想教育加上领袖的引领，朝鲜人民从军人对普通人凝聚力都非常强。当时韩国总统尹锡悦访问日本，激发了朝鲜和韩国同时对不堪回首的劳工历史的记忆，当时在两国内都掀起了一股反抗的风潮，而朝鲜这边的号召力明显比韩国那边强了不知道多少倍，据说一天之内就几乎动员了所有适龄的人员参军。如此情况看来，一旦朝鲜真有个风吹草动，那么完全可以做到全民皆兵。而在这样的思想模式下，美国想要用之前在别的国家的老一套来殖民朝鲜根本不可能，比如美国惯用的先派出高级间谍腐蚀国家高层，再通过经济封锁让普通人民认命，这一套放在朝鲜根本行不通。首先，朝鲜上下不管是百姓还是军人，从小接受的都是类似于对美国的仇恨教育，所以美国人想要腐蚀他们根本没有机会，只要金正恩一声令下，他们依旧会围聚在朝鲜的一边。这种套路如果第一步都走不好，那后面也就没有继续的必要了，否则只会是白白浪费时间。毕竟如果当年朝鲜战场不是美国突然出现搅局，也根本不会存在现在的韩国，朝鲜也不会分裂成两个国家，当时的朝鲜已经都快把南韩给打下来实现国家的统一了。这种深仇大恨如果让朝鲜人民彻底忘记，好像确实有点困难。所以基于这些原因，朝鲜在面对美日韩这三个国家的时候态度都非常强硬，也不爱跟他们废话，毕竟这些人都是蛮不讲理的，直接动手要来的更加实在有效。后来朝鲜和美国之间的关系变成了什么呢？那就是只要美国敢有小动作，朝鲜就会发射几枚导弹跟美国一丝一丝，大概率就是提醒美国要不也别试探了，直接真刀真枪干一仗吧。据说朝鲜最多的时候一年中就发射了30多枚导弹，而射程似乎也是专门设置过的，不管从朝着什么方向打，目的地射程正好就能到达美国的本土。对此朝鲜无辜地做出解释，还不是因为自己国土面积太小了，只能朝着远处打，只能朝着高空打，这才不小心打到美国去的，朝鲜绝对不是故意的。如果美国对此有意见，那不如把韩国划分给他们，这样朝鲜就有足够的面积去试射导弹，而不会不小心把导弹发射到美国了。而除了敢对美国发射导弹，
朝鲜还敢直接对美日韩的领导人发起斩首行动。1983年，韩国为了顺利举办汉城奥运会，提升韩国在国际上的影响力，韩国总统开始在全世界范围内出访，先在各国政要面前混个脸熟。而朝鲜特工这时候提出，这或许是消灭韩国总统的最佳时机，于是在韩国总统出访到缅甸的时候，朝鲜特工就悄悄尾随了上去，并且在沿途装好了炸弹。可惜的是，当时特工把总统随行人员的专车当成是总统专车，引爆了炸弹，导致21人丧生，可韩国总统却活得好好的。不过他们也不是没有收获，毕竟韩国的副总理、总统秘书等不少人都被送上了天。派特工刺杀别国总统这件事，感觉除了朝鲜，现在也很难找出第二个国家。1966年美国总统约翰逊访韩，朝鲜知道后又派出2名特工进行暗杀，最终有8名美国大兵和2名韩军丧生。而美国人发现的时候，朝鲜特工早就大摇大摆回到了朝鲜，吓得约翰逊立马结束还没完成的访问，匆匆回到了美国瑟瑟发抖。1969年美国在朝鲜海域疯狂展开侦查，据说仅一年的时间就侦查了200多次，这可把朝鲜人惹毛了。在某次美军侦察机又来朝鲜开展调查的时候，直接派出2架米格战斗机就把对方击落。美国人对此非常愤怒，多次威胁朝鲜要对他们使用核武器，结果面对朝鲜惊人的部队人数，美国还是败下阵来。这事最后也不了了之，再无下文。而且后来朝鲜还拥有了核武器，美国就更不敢直接跟朝鲜开战了。想不到一向硬气的美国遇到同样坏脾气的朝鲜，突然就神气不起来了，当成痛快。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